那么我们今天是吃一个泰国造的，这个妈咪牌的，这叫煎竹问鬼粿条啊。这个我不知道煎竹问是一个地名还是一个什么啊，只知道后面龟条是什么东西。然后每100克202千焦，这一包是55克啊，也就是说这个东西是热量非常低的，所以呢我买了3包这样。这个很神奇啊，应该是泰国产品，但是上面还有标记有中文啊，很厉害，好奇怪，为什么泰国产品有中文？那么为什么吃这个东西呢？因为这个牌子啊，我们在国内是可以买到的，进口商店可以买到的，但是呢，很少能买到这个龟虾条，一般都是买到的泡面为主。哦，可以看到这个跟想象中的略有区别。我靠，这个东西这么多包，这么多料啊！哇，这个东西竟然还有3包料啊，也是醉了。虽然上面的文字可能看不懂，那我先把这个低压条放进去。哇，那这个3包料是很牛逼的呀！我去，这个东西虽然没多少热量，但是好像泡一泡会变很大呀。我这小锅不一定泡得下3包啊。就像这个感觉就像糯米纸一样啊，他说要泡3分钟，那就先让它在里边先泡着吧。我这次决定用筷子，因为反正要刷锅，用筷子方便一点。这个东西是个汤的制品啊，不是干捞的，所以不用沥水，就泡着就好了。啊，在泡的过程中呢。我们来一个，他说要泡3分钟嘛，我们来试吃一个很牛逼的东西啊！他刚才那个龟虾条是6毛一个，三个就是1.8块啊！买了一个很牛逼的，叫红烧鳗啊，好妈妈牌红烧鳗，这个是个台湾制品，价格比较贵，这个2.89块啊一盒，只有100克，然后它特别有注明是，内容。量100公克，固形物80克，也80公克，也就只有80克，1两多，2两不到的鱼啊。然后卖2.89块，价格还是挺贵的啊。那是怎么说呢？这个东西我估计在国内买的话，价格也不见得便宜多少啊，因为毕竟是鳗鱼嘛，价格都挺贵的。然后今天在那个亚超里找到古龙的罐头了，就是厦门造的古龙罐头，它是有一个黄花鱼的2块，3块5毛多，将近3块6还是将近3块8的样子。本来挺心动想买，后来想了想，这个既然录视频，一定要录点大家没见过的，录一个古龙的罐头，国内就有的卖，就没什么意思了。啊，这个红烧鳗的味道，这个汁儿的味道不太像啊。实话说，这个罐头这个盖儿的感觉像是凤尾鱼，就是干竹的凤尾鱼，就是这个味儿的。然后里边是，这里边感觉长得也不像鳗鱼。哦，它这个块儿还是挺大的，都是大块的鳗鱼，这看上去很爽。一共没几块啊，我们拿一个小块的来试试。让这个凤尾鱼啊，不是凤尾鱼，鳗鱼。这个就是你国内去买干竹的也好，买月花的也好，就是凤尾鱼罐头。味道是一模一样的，唯独不同的是口感不同。凤尾鱼罐头是烧伤那个鱼还有一点筋性的，这个鱼是没有筋性的，已经被炖烂了。这样可以看到，可以把中间的刺儿，这条骨拿起来，它是已经完全炖到没有筋性的鳗鱼，感觉吃真不像鳗鱼的那个。这个
感觉，味道就是凤尾鱼罐头一模一样，没有任何区别，唯一就是鱼不同。那么这个粉差不多了，我该往里边放这个调料。我们看一下调料上写的都是什么，这个是garlic plum oil， 就是大蒜油。这边是 chili powder 辣椒粉，这边是 seasoning powder 是什么意思？不懂啊，不懂，咱们就都放进去。seasoning powder 就是，应该就是调味粉吧。哇，它这个辣椒粉很冲啊！哇，它这个辣椒粉不得了。这个辣椒粉感觉呛呛的，不应该。那么我们建议按它这个的量来就好了，它给多少我们就放多少，哪怕放错了呢，就放错了，反正是试吃嘛。多黑暗，我相信你们都是能接受的。这三个里边都是各含两个粉啊，看来放没有调料包的这个情况没有发生。我之前吃过有一次吃那个泡面是里边给错了调料包嘛，给了两个粉包，因为为了验证我后续又买了一次那个泡面，确实可以证明是那个调料包放错了。然后大蒜油啊，这个大蒜油感觉很不错，边很扎实的感觉。哇，他那个亚超里边古龙的罐头还挺齐全的。我这个预计在这个小镇还能待一个多月，因为这个工作应该是五月底左右就能结束啊。如果一直吃到最后实在没东西吃的，我们就录一个古龙罐头的全集。也是醉了啊，在澳洲录了一个厦门罐头的全集。那么我已经，哎呀，得不调一下角度，不然你们看不见。因为我这个角度不是很好把握，怕搞了角度之后它掉下来。我现在手机屏幕裂了，已经不防水了，掉到汤里就麻烦了。可以看到不是很能看得清啊，料已经在上面了，那么需要搅拌一下。哇，这个三包下去确实能泡出一大堆。这个味道好爽。这个味道真棒。它的那个大蒜油啊，就是拌完了之后有什么呢，就是有烤生蚝啊，上面都是会放那个大蒜的嘛。哇，它这个大蒜油有一种烤生蚝的味道。哇，天哪，这个味道实在是太美妙了。我竟然搞到了，闻到了烤生蚝的味道啊。这不是幻觉啊，这一定不是幻觉。试一下这个桂鸭条啊，白白的，挺好的。天哪，天哪，我对泰国的这个桂鸭条真是刮目相看呢。我觉得这个比国内的那些什么方便米粉呐、方便米线呐要好吃上百倍。这简直是我吃过的口感和味道都最好的这个方便类的这个桂鸭条。
我觉得就是除了正常泡面之外，泡这些奇奇怪怪的粉面，除了这个之外，比这个再好的我能说出来的也就只有日清的那个春雨了。日清那个春雨确实是比这个还好吃，那是春雨，它有一个担担面味的春雨的那个就是粉丝，日清有个方便粉丝，有个担担面味的那个，现在大陆已经不生产了，大陆已经没有大陆版了，你只能买到港版或者日版了。之前那个是有大陆版，我觉得那个是我认为除了面泡面之外，这种方便食品里面最好吃的。那这个应该是除了面之外，方便食品里边第二好吃的。哦，这个发现的有点晚了，我真的觉得这个太好吃了，实在。有一种烤生蚝的味儿啊，而且它这个粉呢，十分的爽滑，又不过分。实在太好吃了，我就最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包装。如果你家里周围的超市能买到这个包装的方便粉丝的方便的这个果条的话，一定要买来试一下，这个绝对物超所值，非常好吃，泰国制造啊。住在泰国的小伙伴，你们有这东西吃也挺幸福的啊。那么欢迎关注微博，搜索未知小白与我互动，拜拜。